太 one more time sorry No， 好，搞笑好不好？我想这高度应该够高了，哇塞，一跳下去我们就挂了。She's all yours. 好，重新再来。再刷一次。不会，只剩距离。空中正上方有一个黄，要开那么高才对。Up, up, fly already。飞高一点。Okay, now fly out to the lab, gaining altitude. You'll need to be high for the ground team to hit their drop zone, and for Empire's electrics to be clear of the EMP. 很白哦。 63级他就智障。 When you're above the 然后 lab, 打 make 都 sure 是 the 打入 pulse 人 power 就 down there goes out, and the ground 诶 team can 你 jump. 不要小看哦 Chopper，team 等 hold 等， position above the 阿 lab, 汤 trying 就 to 算 stop 比 the 他高 ground 级， team 不会 getting 比他好 swept 哪里？ inside. 你很啰嗦。不是我说那个63级啊，就30级。对啊，等到阿汤就算比他练得比他高，阿汤的脑袋应该也是比他差。你很啰嗦还停留在5级。对对。好吧。然后我现在有开始数。那完蛋。 再高。正高。啊，你先停在黄，你先把至少把那位置调在黄。哦。这飞机架什么都做。行不行？这样行不行？还那个歪歪的。你没看左下方小地图？ 我在看小地图啊。然后他那个叫你再飞高一点。然后你要看头上有红点，对啊。那个位置。哦。佳佳，你没事吧？ 等一下，好吗？可以。哦，我会直接到的这样。真的。过去，往前了，往前了，我在缓慢的往。 推了，我在推了，哎，好，干！这还得还出啥小？不要跳吗？你不用跳，你跳谁开飞机啊？对啊，开飞机的还跳伞，你的命啊！不开飞机的还跳伞呢。要看一下实况。 靠腰了，啊靠腰，我去边啊？等我们啊！ Ground team, time to switch to night vision. 靠腰一气啊！我急速往下，这样。 Okay, ground team, let's go. Blow the doors and get into the lab. 算了，我摸一下。 What we need is being stored in a research station in the center of the facility. Move quickly, get through the lab, and get us that data. 哦，没有了，哇，那个吓得快睡着了，你还打？我们下课要躺风了。好。哇，累，家长要去卖周公屁。
good to us dead. Not quite yet.哦，对啊，我直升机有。然后跟我们进去拿东西。等一下，上面有直升机。对。我脚没屁股了。啊！别哈屁啊！你好小。别哈傻小。You should be coming up on the research station. The network infrastructure at that place is state-of-the-art. It won't take you long to pull the data. 那个。Transfer's complete. Go down the corridor, get in the elevator. 原来我刚刚又没声音了。那你刚刚出声音哦，没有吧？ Cooling tunnel, that'll take you out to the sea. 我说你下礼拜六你们也没空玩了。 Let's drop some flares by the 下礼拜六，对啊。对，下礼拜六，下礼拜六我放假啊，好，你也放假啊？啊，对啊当天啊，汤基基不是要上班吗？他应该是要上班。 Alright, get the 哎呦， breathing 吓死人， apparatus 吓 on 死 and 人 get！in the drink. 那 R&D 个 says 基 there's 基 enough 一定要 air 上 for 班 you to 啊。 reach top 7. 因为礼拜六我是找学妹去那个啊，你知道那个日本有一家，不是啊，啊，日本有一家哇，日本有一家那种连锁那种大型的那个动漫店啊，来台湾开店的，你知道吗？一定对啊，我说礼拜六要带学妹去啊，你要不要起来？可以啊。等一下，我再去看一下班表。他没有进来，那你一定死。从那个西门町那边走过去。等我一下，等我一下。我现在在当真正忍者龟，忍者龟，在下水道游泳。我现在在空中大道，刚刚差点嗝屁。屁，好诶，好诶。Yes， 我放假。啊，所以你要继续啊？可以啊。啊。大便汤，我没放假。关我屁事。又没问你。对嘛？有。我只是叫你而已啊。干。爽啦！耍喜欢的。他也不会想去耶，他对这没兴趣。对啊，他只对他6个老婆有兴趣而已。这种啰嗦也吵死了。IS 高级领导人被美军击毙。你们观摩一下，看看都卖哪些东西。你没看过那种店？快游出来！我觉得你要快。
嗲八汤啊！你在空中盘旋，关我屁事！我飞机在冒烟，我觉得没有。 Set up a flare to let them know where you are when you reach land. 看到，啊，看到，看我在这个位置啊，闪光弹，红色的光有没有看到？我在找呢。在人道实验室看地图的东南方啊，东南方，哦，看到，我在这里，飞过去了这里有点。斜斜，你降落小心点啊。你为什么总是要挑？你为什么要挑一个那种这么一出来就在这里。然后你看附近有没有什么平的地方，我 Chopper 爬 should 过 be 去。 inbound. Get ready. 附近有什么平的地方吗？因为我这边也是爬得上来。什么地方？应该说 Whole Beach， 阿汤 beach， 还是要打字的朋友。阿汤 beach 上还用讲，大家都知道了。那这个地方应该可以啊，我试试看。我爬不上。你们在爬了，我要下去的时候，你们爬上去。来上面这草地了，这里啊，这里。好。OK， 这里啊，这在大块。知道了啦，我在努力不要讲到我。哇！不要靠腰，拿信号枪射你，你不要白痴！哎，冲安脚！啊，你是喝醉是不是？你不要靠腰，我只会往升空，我被下降啦！干，为什么？看人想妈的！白痴哦！你不要。拿火箭筒射你，我告诉你，都看到。不是我鸡头拉高啦，我在鸡头拉高啦。我往前推，为什么下不去？我看到现在有一个人比中指，不要啰嗦，我现在有看到？不要啰嗦了，现在努力下去，不啰嗦。哎，你冲很小，感觉白痴是不是？我要努力往前，我要引擎往前推了没？你是眼睛有问题是不是？你还悬崖边的降下，它不无法垂直下降啊，它一直在往前滑。就往前滑一点点，滑一点点。这冲啥？要睡机了啦！看这北西哦。靠背都下降，怎么难下降你啊？可以慢一点，往后拉一点，尽量在那种提醒。这样行不行？行了。看，好像一个引擎就会往下翻。不是很容易垂直下降哦。好了，连你都说好了。好，走了。您过去了。你对，你飞你的，我们来打。我放你们就给我放动画啊！飞你的。我在明天可以看动画了。140出了第7集。好，太好了，耶！升空马升到1安全。现在左右都有枪手，你怎么越飞越出去啊？我已经往前推，我往前推，已经往前推。倒着飞了，还怕输了？要靠腰了，我很努力的飞。都被脱衣服的料理吗？对。好，那个地下室第7集。但是早上完了。
第7集没看？没看。啊，就今天早上就出了。哦。那个神手女战士要叫他5度了。后面怎样？凤梨也在看吗？啊，地下城跟那个4集我都有看了。哦。男主角的后宫要开始平等了。哦，烂架，没就抱怨。你看飞机没事，我比较喜欢看赫斯提亚去骂洛基，超你看飞机没事。弱智。要是我拿真枪，然后我对着敌攻。你不要白痴啊！我现在已经从你在开了，好不好？第一人他挥舞他这很难开耶，都是借口。刚刚我跳下去，我重过一次。神经病啊！不要乱来！我好不容易已经熬到这个澳洲这 C6阶段了。等下要安全降落啊！等下还要降落一次。哦，烦嘞！Thanks everybody。谢谢太早，等下阿汤坠机给你看。你不要乌鸦嘴，这很烦你。我刚刚看你的直升机差点搁浅。直升机还会搁浅？对，差点摔下去。我想要直升机还会搁浅，还有下救回来，好不好？我想说阿汤把直升机当驾驶当船。我靠腰啊！原来阿汤专门把直升机当做船在开，咋的啊？然后他把难怪会搁浅。哎，对，难怪会搁浅，还会空下难。降的时候不要压到那台车，有任务失败。扎会。我跟你讲，你看那个你的位置，好像会稍微往哪边就往方向稍微拉一点，它几乎不会动的位置。这个我讲的这个你听得懂？你说的倒简单的。就你好像往前滑，对不对？就往后拉一点，它就会比较不会那么快位。这样吗？往后拉一点，这样子。你要飞到那黄色点那里吗？你不要拉太大啊，等下你就滑来滑去，要冲浪。对，好爽吧？东旭，闭嘴，大等下打到下一个车。不要告诉我这里你会停到水里面。你不要吵啊，很吵哎！个人奇怪呀。对，笑脸冲来！哎！北七而已。好吵哦！笑脸！开到水里了，白痴！哎，干！妈的，任务失败了，你等下。他就白痴了。我已经往前拉了。那我建议你们现在开 RC， 不是开实况。RC 嘞，看我们的实况，这是他妈的智障啊！没事啊，他不止游戏这么瞎，现实也能瞎了。
一直往前拉啊！已经最后一个阶段了。人家现实都要等红灯了，他还可以去吹油门撞人家的车子。真的假的？没有啦，有啊，我没有呀。他的我啊！他的第一次撞车就是要等红灯了，他踩油门去撞人家后面保险杆。你要让我啊！他踩油门啊！哦，他要踩刹车才要油门呢。你要开，你要开飞机呀，烦死了！你开啊！开玩笑的，不能开啊！好险前面那个不是跑车，不然就去死。原来啊，很贵的，原来好像也是宾士来的。还有妹子，他这样一撞就赔了几千块去了。真的假的？干，如果阿泰如果你是撞到我今天看到那台车，你应该会死。你不要撞机头，我拉高机头。他那个滑出往后是把机头拉高就，自己想嘛。你机头不用拉高啊，你直接按着 W， 它就慢慢升上去了。那你刚刚的情况，机头不拉高，你飞不上去啊！你就会那个往下啊，你就会往下坠啊。往后拉你会往后退。可他机头就会拉高，就会拉高啊！你要中弹，我应该能力变闪哦。我都不敢相信这样的任务也还可以过2。我现在就卡在停飞机好，跟开飞机我现在还 OK， 就停飞机没。真悲哀。真的停到水里。你不要吵哎！我又不努力了，好不好？我要把这个影片公诸于世。你娘的！现在天空滑半天，那个都有人说 Thank you everyone， 结果你给我坠机。那代表什么啊？从来没有人因为这样任务失败过。不要这样嘛！哦，刚看到第一个就是他，台湾第一个，对，你成世界第一个。我改名字了，你的名字不要给我取 TW， 丢脸。给我取 CH。看一下，靠腰 CH。OK， 来。好，不然叫什么 HK 啊？哦，那个侮辱了，不要侮辱人家。虾然后杀过来，靠腰。我不知道怎么办嘛。大家取韩国多拼？不知道。我 KR 吧，没听错的话。哇。酒醉不开飞机，开飞机不喝酒。你好烦。喝酒不开车，喝酒不开机。跟阿汤讲那个没有用啊。喝酒不开机，开机不喝酒。真没想到任务会失败在这里。我没想到这种难降落。你脑袋有问题。只要有阿汤在，没有什么不可能。只有无限的可能，你知道吗？没有不可能，只有无限的可能。你已经写到王冠杰的真传。他根本就是好不好？然后王冠杰的那个弟弟呢？无限的可能啊！为什么花束往前，他没有往前飞了？他是雪哥的弟弟呢？你现在这很不符合逻辑啊！为什么花束往前，然后飞就不往前飞？我开没事，你开就有事。那是游戏制作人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滑鼠往前拉，你不爽哦，你去开这个飞机啊！
屁的，应该不是游戏的问题吧？如果游戏有问题，那阿夫那边也会有问题啊。是啊，我所以应该那个真的问题应该是你那边你家那个问题啊。你滑鼠往后拉吧，为什么不往后拉是它的机头抬高会往后飞啊。往前你就会往前，往左就是往右，往左就是往左啊，往右就是往右，很难吗？你光要干蛋，我刚一直机头那个没，滑鼠这是你的问题啊。感觉你有制作游戏问题，好不好？你怎样？你的滑鼠往前是怎样叫滑？那是要教你说，哎，你看我滑鼠往前拉，它往前等一下往后看看会不会往后，好不好？你要不要试着滑鼠往后拉？往后拉就往后了呢。啊，你都知道了，为什么你不会用？对啊，对，我现在正在努力的往前滑了哦。结果最后是你射错，结果最后是阿汤设计射错，屁，跟踢足球一样，人家叫你传球你给他射嘛。不是，是叫传球，他就射那个高飞球。哦，对，还不是。你就不会用 A 跟 B 瞧一下位置吗？我在瞧了。我看你在绕圈圈苍蝇。他加射门，他就直接把那个球踢高飞球踢那个观众席。你很啰嗦的，这样都该偷笑。When I ran agents in the field, I had to entrap them, cajole them, threaten them with deportation. You're never gonna know what I had to do. Now apparently, all you gotta do is give them a couple bucks and a few kind words. I guess there really is no accounting for stupidity. But, and I'm serious now, as stupid as you are, you're not gonna talk about what happened here. Because your usefulness to us, well, it just ran out. 连飞机都不会 And for 开 God's 的， sake, I hope you're professional enough to get rid of the evidence. 靠哦，上次不就开飞机了，只是降落不好而已啊。啊，你上次那个哦，上次那台飞机比较好开，你就可以坠机3次。好过分！哎靠，丢屁！哎，昨天你们产前任务过了吗？过完了。奇迹般的过完，根本就是我 carry。龙七。哎，我白金了。废话，刚刚你故意任务失败，现在只有你在开飞机降落而已啊！当然你白金啊！公安外标嘞，真欠呛，好油。早晚一夜。妈，这一段影片跟他马戏团。马戏团？什么马戏团跟赛？啊，你团长哎，要不靠腰。有阿汤一个。哎，我至少有成功的降落好不好？虽然说不好看，可是至少我已经成功的降落。你看左下方有人设定你悬赏，哪有？你看。